big one.我们这种饲养的一个是卫生环境条件，那吃的饲料，我们从来没得化学元素的东西的，我们只要喂的就是玉米面、水果、蔬菜，它全身都是宝，哪的粪便都能够起作用。举个例子，我们家感冒了、喉咙痛啊，或者是溃疡啊、肠炎这些很明显。 第一次吃，然后以前在家里面看到，我都直接把它弄死的，所以我觉得还挺好吃的，不错。但是这个是养殖的，它不是野生的，没有细菌，因为它经过高温就能够很香很脆的。